哈哈哈哈哈！来了，传奇服装。好，来看一下几率吧。0.4% 一个，这一次的难度更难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各位，我问一下，我们之前的传奇服装是不是两只是 0.4 是吗？我记得没有错，之前那个谁，月光跟那个还是他是两只是分开的，所以这一只几率是比较高的，是不是？是之前的几率有被拆开吗？好像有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不管了，我来丢丢看。以前一只 0.2 是不是？哦，以前一只 0.2 嘛。好，那这一次几率有比较高，那我们来开始。传奇的服装就长那样子嘛，对吧？ 0.4 突然好高哦，对吧？我也觉得突然好高哦。110抽路过，好，谢谢。哎呀，你的110抽是只按22次是不是？是吗？如果是这样，我还能接受。0.5%，8万路过，好，谢谢。没有，这个有了，不是，我讲一下哈，传奇的服装。它的那个颜色是不一样的，你看外面的橱窗不准，你要看它里面的东西，如果它是传奇的，那个颜色一定不一样。它的那个我们衣服的这个叫什么台子，好，反正就是它的台子会不一样，它的台子是紫色的。传奇没有姻缘哦，没关系啊，这次改版都这样子了，难道我要怨天尤人吗？我当然是要笑开怀，我们该做到的事情还是要做吧，对不对？我们该喷的有喷，该赞美的有赞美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东西也不是说哦，这次改版好那个哦，慢的我就不抽，没有，我还是抽吧，对不对？啊，很多人都抽啦，我不抽说不过去吧，对吧？对吧？我就是该做的要做啊，啊，但他这次改太扯的东西，我就嘴啊。喷完还是要抽一下啦，对不对？不要说什么啊，我喷完然后我就不抽，这样嗯汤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边喷边骂，喷的地上跟你有事。刚刚发出了精灵的语呢。但每次紫星游戏不错吗？这一次的那个牡蛎爵士的那些剧情还是 OK 啦，有点八点档，然后再来 Brexity 还行。这一次的改版这样子哦，看来是我们正能量够了呢，谢谢。害我有点不好意思，害我有点不好意思。看来这个是说好话的，这是说好话的威力啊，各位。哎、欸，我这样抽是抽多少啊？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1234567891011121213142415
125抽是不是啊？我们就算120抽啦，好啦，就120抽好不好？对，差不多就是100多抽，100多抽刚好抽到，运气算比较好，有人也有8万的嘛，那我这样子还好，就是没有到这么夸张。 OK， 好，反正就抽了，运气算不错。但是因为这一次的这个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音乐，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，所以看状况吧，你们想抽再抽吧，好不好？深海里游来游去，一点也不会腻。好好感受闪亮的大辣！好好感受闪亮的大辣！你要我帮忙吗？要我帮什么忙呢？好啦，那这个黑珍珠的这个传奇的这个新的白珍珠的这个服装就到这边齁，就包含抽卡跟技能的部分。那当然就是希望除了这个之外，希望 DC 可以好好的再次反思一下这一次改版它到底改了什么东西齁。那就大概讲到这边吧。